我去，哎，哇塞，我怎么感觉到你好像看我有点来气呀？啊，你看，哎，竖起来，哎，他好像看我有点来气，那你这样我就不抱了，来个腿，不要生气好不好？是他这个腿，看我来气，我看你还来气，我看你还来气，我跟你讲，看我来气，不好！哎呀，看了，我去，我靠，这个大肺好，看了，你看这个肉，现在这个季节，吃生蚝的季节，你知道吧？再过半个多月，它就没有那么肥了，你知道吧？看这个大肉，你看里面的黄，你也喜欢吃吧？给个红心，看我来劲，我看你还来劲，我看你还来劲，我跟你讲，看我来劲，不好！我靠，有黄了，你也喜欢吃吧？给个红心，必须得抱住，还看我来劲，开玩笑！哎呀，看了猫眼螺，哎呀，我去，看了，哇塞，这个猫眼螺，看了，猫眼螺这里面的黄全部都可以吃，你知道吧？看到没有？哇塞，这螺头，它跟海螺不一样，但是它的口感跟海螺是一样的。你看，熟喽！哇塞，我靠，你长得这么难看，比我都丑，长得锁喉是吧？是不是锁喉？长得比我难看，不锁你会锁谁？对不对？锁我喉，你那个锁我喉，锁他喉，嘣！我靠，这有黄啊！看了，锁我喉，哇，这一口。